剪掉，剪掉，把这些花芽通通都给它剪掉。你知道为什么要给它剪掉吗？你知道为什么要剪掉它吗？因为这种刚买回来的兰花，改变养护环境之后，这些花芽哪怕是长出来、开出来，品质都很低，过度的消耗营养，导致它不适应环境，容易让兰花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。所以给它剪掉，能让它更容易适应新的环境。我们先把它养壮、养强，让它来年开花品质更高。当然了，有很多花友不舍得剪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去除一些有残刺的花苞，保留一两根、两三根来开花就可以了。不然的话呢，太浪费营养，你是很难把这个兰花养好的。还有呢，不要给它换盆，我们买回来是这种盆，就让它在里面慢慢的开完花，开完花之后呢，我们再给它换。而且呢，不要晒太阳，也尽量呢不要给它施肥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只要正常浇水就可以了。等到把这个花开完了，我们再给它换盆施肥，重新上一个新的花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学会了吗？